其实它的顺序并没有动。其实方法非常的简单，大家多练习都可以的。好，喜欢我的分享，点赞关注，非常感谢。下期再给大家分享好玩的魔术。中间这个降不下去，看见没？然后在杆的四周打上润滑油，上下拉动，然后射击 ，OK， 搞定啊。